市长谢国梁与策展人林鸿章老师及贵宾们共同点灯，基隆美术馆的开馆展览《魏济池》正式开幕，现场贵宾云集，包括议长秘书杨文和与多位市议员都到场参加。基隆美术馆开馆展览特别结合了22组国内外艺术家，共有5个展区，透过视觉、声音、影像等媒介，带领民众探索基隆在地记忆、文化与政治的交汇点，重新思考历史的意义与未来的可能性。交织在这里面的呢，有当然有基隆的历史，有个人的历史，有家庭的历史，有殖民史，有媒体史，有原民的历史，有艺术史，有基隆来作为一个军事基地的这个军事史，有权力与帝国的整整的这些关系，交织在这个展览之中。我跟我的这个工作伙伴，尤其是在水果艺术的这些的同事们，那一起在搭建，就是说一些历史的场景。我非常高兴啊，能够来到基隆啊。我在24年前啊，身份证就变成基隆人了。那我住在暖暖啊，所以有20多年呢、基隆的生活经验啊，总感觉基隆非常好啊。基隆有它悠久的历史，台湾桃，卡台湾桃，而且呢是台湾重要的港口。那基隆海港的美景，总觉得好像还需要一点点不同的东西，那就是美术啊，熏陶人心的美术。所以今天美术馆的开馆，应该是基隆市非常重要的一个历史大事。期盼已久的一个美术馆的一个开幕哈，的确对我们基隆人来讲是非常重要的生活的一部分啊。那过去我们在这个美术馆这个地方办理各项的活动，办理各项的一个文化教育等等，都在这个我们基隆最重要的地标。那我想议长他也特别的交代说，希望啊我们美术馆的未来能够真的带给我们基隆有更多更多有意义的一个活动的办理。我们美术馆啊，终于啊重新开幕了。那感谢我们林老师这一次的策展，我想带回给大家很好基隆过去的回忆跟基隆的点点滴滴。那在未来美术馆，不论在各项的艺术领域，我们都会展出更多好的作品，就像今天的魏济池一样啊，会展出更多更好的作品跟展览，让市民朋友以及海内外观光的好朋友们能够多享受到基隆美术馆所带给大家的文化体验。那我知道文化局在这过程中真的非常的用心，而且努力排解了很多问题。那我也感谢大家各方，大家都群策群力，让这一次开幕能够顺利圆满。基隆出身的书法大师张炳煌也受邀为基隆美术馆挥毫题字，留下珍贵的墨宝，也期待基隆美术馆未来有更多的文化体验。比如说基隆是一个国际性的港口，那是一个国际港口，那就会接收很多国外来的人。比如我所推展的这一个书法，那就是一个很好的，比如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就设立一个点，然后来了，他马上就可以拿起笔来，马上就可以在那里挥写，他马上觉得这个文化是他在他那个地方所没有的。在市府的努力下，基隆美术馆全新的展览空间让艺术融入市民的生活。这档开馆展览即日起展出到6月底，欢迎民众走进基隆美术馆来感受丰富的基隆历史记忆。记者黄志轩、陈淑平，基隆报道。